准备好行李到庙里参拜，大伙人继续上路。民俗记忆团举办扛三太子环岛极限挑战，从一号出发，28号结束，徒步要走1035公里，公益劝募，其中有2位是高中生参加全程。戴黑框眼镜，笑容腼腆，他是雄中高一升高二学生，还是一队队长，但脚底已经起严重水泡，医护人员赶紧包扎伤口。我有磨练意志，因为以后在事业或者是课业就可以去克服。另一位则是雄中应届毕业生，考上理想台大数学系，李平头做好准备徒步环岛，心情超级嗨。有一些热心的民众，他们会提供食物给我们，有些像什么莲雾啊、便当，还有刨冰。吃苦当作吃补，夏日艳阳下徒步环台走上千公里，为暑假留下难忘回忆。雄中一队，梦想无畏，站起来！记者刘世志、王淑宏 S 小组高雄报道。